他曾经是球队的老板，他旗下的足球队曾经创造过辉煌战绩。为什么退出了足球呢？这个他是全国政协常委，多年来一直为民营企业的发展建言献策。一个成立一个政策性的中小企业银行，第二个呢，下决心放开民间金融。他还是一个成功的地产商，管理的商业地产位居全国龙头。大连万达这个房地产是怎么对待钉子户的？小胜靠智，大胜靠德。敬请收看小崔说事。保护嗓子，广西金嗓子。雕琢生活的艺术品 Business 亚振家居，治疗颈椎病，颈富康颗粒，承德颈富康药业。幸福就是煮饭给最爱的人，要让家人吃好，更要吃得健康。您放心，我们呢卖的就是个良心，一颗良心。您放心，我们卖的是信誉，一份信誉。您放心，我们卖的是责任，一种责任。优质食品，你我共筑，忠良福临门。气魄非凡，却懂得平和内敛，激情驰骋，又不失敏锐应变。第八代雅阁，广州本田。剑南春与您共同聚焦两会，关注中国。古法原酿，五谷精华，历经千年传承，品质至真至纯。剑南春，品质延续历史。认识这个东西吗？足球啊，大家是不是都喜欢足球呢？你们到那个赛场上去看过足球吗？人浪，特别简单，就是站起来坐下，站起来坐下，按着顺序就会组成人浪。咱们来一回怎么样？从你开始，来，一二三，要喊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哦，音乐给它强烈一点啊，来。好嘞，中国足球上不去，主要问题就是人浪不行。所以咱们今天要好好谈谈足球的事儿。我请来了一位资深的足球人，他的名字叫王健林，热烈的掌声欢迎他。王总，您是不是从小就喜欢足球？差不多。有多长时间没踢了？哎呦，没踢呀、起码是30年没踢，20多年没踢。差不多，我也是40多年没踢。咱们踢两脚看看行不行？在这儿，我不会踢，简单的传传球，就这样。哎，足球很难搞上去，因为您是万达足球俱乐部的董事长哈，球技跟我差不多，过去的事儿、对，过去是。您看这个足球跟过去的足球不太一样，好像不一样，是吧？不一样。过去好像是黑白的，黑白的，现在颜色多了。对，您觉得这个一个足球里黑的多还是白的多呢？看在什么地方吧。就在足球上啊。就在足球上啊。黑白相间嘛。但是咱们这个中超好像黑的比较多，就是您是大连万达这个足球俱乐部的董事长是吧？对 对，原来是，原来是，后来选择了退出。看看您在的时候，大连万达足球队多了不起，我来念一下。全国足球甲 A 联赛6年4夺冠，其中3连冠，连续55场不败的骄人战绩，被誉为中国足坛的梦之队，亚俱杯亚军1次，联赛冠军4次，
超霸杯冠军一次，职业联赛55场不败，大连万达队。做得这么好，为什么退出了足球呢？我觉得这个足球很难搞好。有什么难搞好的地方呢？两个方面问题。当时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制度有问题，制度设计有问题。这个管理足球的部门是一个官办的机构，是任命的。他管理的事情呢是市场化的。想似乎想按照市场化来走，那么这个体制和市场化的这个运动就发生矛盾。理论上讲，市场化的管理的机构应该是最高领导人应该是选出来的，是吧？应该选出来的，对，不是任命的。对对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之间有很大的矛盾，很难调和的，这是一个方面的。第二个原因就是我在快退出足球的前2年，我已经明显的感觉到赌博集团已经渗透到我们这个行业里来了，有赌球的。而且影响了赛场的一些比赛。您要不说我都不信。对，我还报纸上老有，但是我们觉得那是传闻啊。对，这个我还找当时的主管的体育总局领导、足协领导都反映过。当时我给他们一个建议，就是坚决和公安部门联手，严厉打击这个。在苗头刚出来的时候打击，也许过制止得住。可惜这些都没有采纳，所以我觉得我自己判断吧。这个事情我再做也是白费精力，所以我干脆就集中力量做生意算。差不多足球就是这么玩的，是吧？足球现在在中国人当中已经基本被淘汰了，不行了。我知道您特别爱足球。因为我拿到了这样一个资料哈。说在您和这个实德谈妥了以后，就是准备这个大连万达改名大连实德。谈妥了以后，王先生呢找到了这个大连铁路腾毅队的一个老总，说把他们两批孩子全买了过来，等于做这个大连队的后备队员。花了多少钱呢？54个队员花了1000万。这里面有谁呢？这里面有胡兆军、王胜、冯潇霆、朱挺，现在都是有名的足球运动员啊。当时您已经决定不做足球了，为什么还花这个钱呢？1000万。那当时是这样，那个时候他经济比较有点出现了困难，他就决定把这个球队卖给一个外省机构，卖800万。后来我去跟他谈，我说算了，我给你1000万，你也不要卖。虽然我不搞足球了，但是这些是大连的孩子，我也希望大连足球能够有优秀球员继续延续下去。所以我签了合同以后，我又花了一笔钱买完了，送给这个来接足球人。而且我当时在想，有了自己通过改革开放赚了一点钱以后，也想回报社会，除了捐款以外，我想就是把大家最热爱的号称第一运动东西真正能够做起来，冲出亚洲啊，走向世界。所以我当年不光支持我这个俱乐部，我还支持国家队。像这个97年的世界杯外围赛，我赞助了差不多2000万，支持国家队打这比赛。看一个短片，看看王健林先生还做了一些什么，一起看。1970年，王健林告别了父母，只身来到了居家乡千里之遥的吉林省军区边防4团参军。39年过去了，当年那个15岁的娃娃兵已经成长为管理10000多名员工的大连万达集团的董事长。他领导的万达集团是率先在全国进行大规模旧城改造的房地产企业，是国内最早实施跨区域发展的企业，也是全国近700万家企业中唯一3次获中华慈善奖的企业。在2008年的抗震救灾工作中，万达集团仅现金捐款累计达1.05亿元。2008年12月5日，在人民大会堂召开的中华慈善大会上，王健林连续第3年获得最具爱心慈善捐赠个人称号。面对当前的全国金融危机，作为全国工商联副主席，王健林始终关注民营企业的发展。
为民营企业的发展积极建言献策。他认为，改革开放三十年来，民营企业对全国 GDP 的贡献已经达到50%以上，提供了全国75%的就业岗位。但是，民营企业的发展环境还存在很多问题，这些问题如果不解决，将影响我国的改革发展进程。王健林先生同时是政协常委啊，刚才那是您在大会上发言的这个镜头，大会发言讲的也是民营企业的事儿啊。哎，对，讲的是民营企业社会责任。我简单的说，就是其实您觉得好像整个的环境对民营企业不太公平，是吧？嗯，是的，尤其是中小民营企业，对对啊，是这样，他们的这个融资特别特别困难啊，特别困难。您这次的提案跟这个有关系吗？嗯，我连续几年都是提的，嗯，就是下决心解决中小企业融资难的问题。嗯，因为我虽然现在可以做到几百亿，嗯，这个毕竟我也是从50万注册资金起家的，20多年前，20年前，所以我也深深的在发展初期被这个资金困扰，再加上现在发展起来以后，看到很多这个中小民营企业，这个其实生存的最难之难就是融资难，嗯，所以说我也觉得这个我应该为这个行业，为这个中小企业呼吁，所以连续几年我都提这个提案。有什么好办法解决他们这个融资难？这个说实话，中小企业融资难是个世界性难题，嗯，国外的中小企业相对于大企业肯定都要难一些，嗯，那么这个现在你看这个金融危机一影响，几十万家中小企业倒闭，嗯，